不干净的东西变成干净的东西，这个过程叫做什么？回答我了。这个人在洗钱，这个人在洗钱。我现在大概明白了，是他的。你不是现在大概明白了，你是从开始就已经绝对是明白的。啊？今天丢过吗？昨天没有。昨天呢？我最近就今天接了2个快递啊。我现在在帮你想办法搞他，你现在在想尽办法给我找马虎眼，那我只能自己动手找。你是聋了才给看到啊？龙黄金的碗，从你柜子能看到的啊，现场同步录音录像。这是从哪上面弄上来的了？这两坨，下面你给它融掉了是吧？小金豆子，又长了一个，长得太快了。看到了黄金，喷火枪，还有长叶子，你自己看着我称的啊，97.6啊。现在问题来了，报个数吧。是你捡的了，是你称的了，还有没有黄金？没有了，都出去了。这洗钱，其他的洗钱已经洗完了。我只要你给我报个数而已，要给自己机会，你好好配合才有可能。应该300多个吧。300多个。你最后一次给他接货是什么时候？哪个地方？我这里。这2天把它包裹在这里，我晓得。前面还有了，讲着讲着就回去了，你自己东西讲不清了是吧？我现在是多少啊？哦，300克的，这里就90，不要跟我说你没交过货，好不？自己没交。这怎么这个样子的？对啊，知道吧？怎么说？他找你什么事？这么晚了？不知道。啊？不知道。不知道啊。